两年前，也是在这样的一个星空下，我和某个女孩一起坐在山顶听音乐。 也是当年那个女孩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 我也不知道。我自己曾经和一个人约定好。 要和他一起陪日出。我觉得那个你就美白吧，不要了。就是我一直在盯着那个他。雪姨，雪姨，看见了，我们一起。雪姨，你就是在骗我。什么？你家不是有咖啡机吗？有咖啡机，但是没有咖啡。 坐下来以后，我们开始说这些。快说话！这让菊花掉下来。等言语。等我再等你，你再往下一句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就是我该少唱半句的。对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我给来去。 我最爱不直，我这前半生就只做了一件事情，那就是等你出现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嗯，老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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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我愿意用我的余生来守护你。